Oh, 大家好，这里是阿伦才的生活，我们又来开箱咯。摩克的产品名字叫什么呢？时光迷你卡式取暖炉嗯，在马来西亚也需要用到取暖炉嘛？好，那我们来打开来看看咯。首先先看一下货号 C N K 二三零零 C W 零一八。哦，方方正正的这样子的一个小箱子。噔噔，快以拿出来了，打开来看一看。 嗯、好，打开的画面呢？其实这个已经开箱过了。上一次做了整个这个开箱的录制，但是竟然把这个影片给删除了。嗯，这里有一个小小的托盘，然后整个炉呢、嗯、是被保护的妥妥当,当当哦。好，所以这个并不是全新的开箱哦，而且给大家们还已经在露营的时候用上了。 噔噔，非常小巧的一个取暖炉、哦。好，大家看到吗？一打开来呢，就是这样子一个不需要做任何的这个装置的一个炉咯。好，首先看到吗？里面呢，这里有一个长方形的一个模块呢，就是那个啊可以点燃的地方。哦，这种取暖炉，取暖炉呢，其实是用我们这一种标准的火锅的这个小煤气罐做这个能源的来源咯。 好，我们先看一看三百六十度吧，非常精致的一个暖炉，而且拿在手上呢也是非常有重量哦。好，我们看到背部呢，这里就有一个空洞，好，很多的这一种散热孔，嗯，有一个非常精致的一个不锈钢这样子，配合一个应该是，嗯，看起来像竹子，但是也不一定的一个实木的这样子的一个配套不锈钢的一个提手，非常厚的。 好，这里呢还有这样子的一个使用的一个方法。好，这里就是放气罐的这一个开口好，旁边也有这一种散热的地方，啊，毕竟它是一个取暖炉。嗯，这里呢就有一个非常算蛮厚实的这样子的一个铁格网。哦，这里还有注明了注意高温这样子的一个字样。前面呢就有一个非常复古的这样子一个 nature hide 这样子的一个名牌哦。好。 好，这里呢就是它的旋钮了，用来开控制这一个啊温度的大小，火的大小。好，转到最后的话，就可以做这一个打火这样子的一个功能哦。好，整个啊取暖炉呢提在手上呢，其实是蛮有分量的，非常结实，感觉做工是非常不错的一个产品哦。 那么这个提手呢，是可以这样子有一个啊角度的一个改变，可以把它提在手上，但是应该也不会有人把这个暖炉提着走来走去吧？哦，但是看得出呢，这些配件呐、啊、都做得蛮精致的。好，刚才看到的这个小小的隔板是来干什么的呢？其实它就是主要是把它装在前面的地方。 所以、就是，就是说呢，在开启这个暖炉的时候呢，这里可以放两个小杯子哦，就是可以做到这种把你的茶水做一个保温的这样子一个作用哦。其实上面的部分呢，其实也能够放一个小茶壶，啊，就把它当做是一般的这个火炉的用法，嗯，可以在上面煮一些咖啡啊，又是怎么样的，哦。然后由于这个产品呢是阿润才自己的产品，自己的。 自己使用过多、哦，所以这一次就可以把这个煤气罐也装上去，让大家看一看起火过后的整个效果吧。好，把煤气罐装上去呢，大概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效果啊，所以整个煤气罐是有点凸出来的。 哦，所以在该组装的情况呢，就发生到其实这个开口呢，就可以让我们非常方便的看到，把那个卡口给对上去。哦，好，现在我们就把它打开来，点火看一看。要注意安全哦。好，大家看到吗？其实一点火，这里就可以看到马上就烧红了起来。 整个里面的那个铁网呢，就会被烧烤红。好，让我来体验一下那个温暖的，那个范围有多，可以取暖的范围有多少嗯，其实手在这个位置，就是在这个托盘还在靠前，嗯，或者是在大概距离三十 cm 这样子的位置，就能够感受到这个温度的不同喽、哦嗯。这样子的话就已经很热了，在上面的话也是非常的热的哦。 所以在上面煮水啊、煮茶、煮咖啡呀、啊，应该都是可以很快就会加热。左右两边这里呢，其实啊，保暖的感觉是一点点不太强烈的，所以主要的取暖范围是前面上面这样子的一个部分。好，就把这一个火力转小一点。好，在这个比较小的火力的情况呢，就可以看得到这一个网就没有被烧红。 最大的火力就是这样，跟最小的、哦，嗯，所以呢，这个也算是一个比较多功能的这样子的一个啊，露营用的一个炉具吧。哦，就可以把它当做取暖用，也可以把它当做一般的这个煮茶的这个炉来使用。啊，其实最吸引人的地方呢，其实是我觉得它的设计是非常非常的精美时尚哦。啊，其实也是。 也不算时尚了，就是带有一点点小小的复古风，然、哦、后复古工业风，嗯，所以嗯，这个就是挪克的，叫做时光什么？时光迷你卡式取暖炉，英文呢叫做 Time Mini Portable Stove。OK，然后这里呢也要跟大家提醒一下哦，这一种取暖的用煤气。 有明火的这种暖炉呢，只能在户外使用哦，千万不要在那个封闭的这个帐篷里面使用这种暖炉来做这个取暖，啊，因为是有一定的这种啊窒息的窒息嘛，就是缺氧的这样子的一种风险哦，因为燃烧就会把所有可能把所有的氧气都耗尽，如果在一个封闭的一个营帐里面呢，可能就会缺氧哦。 会造成一些不幸的事件，所以大家在使用这一类产品的时候一定要非常注意哦，就是不能在封闭的情况下使用这种有燃气燃烧这样子的一种炉或者是取暖炉。嗯，好，今天的这个开箱呢就做到这里。哦。喜欢我的频道的话，记得要订阅、留言、分享、点赞哦。这里是阿润才生活为你带来的露营用品分享哦，拜拜。